侏儒龙猴，世界上最小的灵长类动物。一只成年的侏儒龙猴只有十几厘米长，而刚出生的幼崽仅仅是三厘米，娇小的体型相当于一块橡皮擦。它们主要的食物来源是树木的枝叶和一些小型昆虫。如果昆虫太大的话，谁吃谁就不一定了。这里是亚马逊的雨林，通常情况下它们会以树干的枝叶为食。它们会利用小而尖锐的牙齿咬穿树皮，在上面啃出一个坑洞。这些晶莹剔透的树胶是侏儒龙猴最容易获取的食物。当它们舔食完这些留下来的树胶之后，它们还会继续啃咬之前的树洞，这能够保证明天还会有新的树胶享用。侏儒龙猴不断地给树干造成新的伤口，而树木则会不断地分泌汁液来自愈。这棵大树是侏儒龙猴最宝贵的资产，一棵大树可以供养侏儒龙猴很长的时间。树胶显然不能给它们提供均衡的营养，它们也会捕食昆虫这种高蛋白的食物。它们尖利的爪子可以牢牢地抓住树干，从而防止滑落下去。在捕食的过程中，它们要轻轻地靠近才行，任何细微的震动都有可能惊动叶子上面的昆虫。好在它们的身体足够轻巧，只要不做出太剧烈的行动，是不会吓跑了那些昆虫的。在这片雨林之中，它们的食物尤为丰富，加上多样化的饮食结构，可以让这些小家伙更好地生活在这片雨林当中。黄龙猴，一种长相奇特的猴类，这种猴子比侏儒龙猴要大上许多，它们主要以花蜜和昆虫为食。黄龙猴的家庭很复杂，有的一夫一妻，有的一夫多妻，甚至是多夫一妻。它们的幼崽多数都是双胞胎，这一点和侏儒龙猴差不多。树冠上的花蜜就是它们的主要食物。这只雌性黄龙猴刚刚生产不久，需要大量的花蜜才能维持自己和幼崽的身体所需。正当黄龙猴在进食的过程中，另一种猴子也来到了这里。这是安被称柳猴。通常情况下，两种猴子很难做到分享食物，但是这两种猴子却能经常一起进食。当黄龙猴寻找花蜜的时候，安被称柳猴也会跟在它的后面。结伴觅食的好处就在于彼此之间能够相互照应，最关键的是它们的警报信号是双方都能读懂的。这只安被称柳猴发现了天敌，一只白头鼬正在寻找猎物，这是生活在美洲的树栖食肉动物。虽然它不是这片雨林最危险的掠食者，但是对于小型猴类却是致命的。